在这一边呢，它是 distance time graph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在这种题目，我们第一件事情，我们就是看这个是 distance。So distance time graph，我们知道它直接看的是 distance，平线是 at rest stop stationary，它的斜度是它的 speed，或者是它的 rate of change of distance，然后它 area under the graph 是没有意义的，然后 average speed 是 total distance over total time。好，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它在taxi for 172 minutes，OK，这一个是172 minutes，我们要把它换成 hour，然后就除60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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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为我们的把它变成 hours 的话，我等下变那个单位是 camp hours 嘛，OK，然后它的 EFGH 呢是84，KLM 呢是 taxi，OK。所以这一个 E F G H 这一个是84，然后 K L M 呢，这一个是 taxi from M to M，OK，好，来在这一边他说他9:10开始，然后他们几点见面？这个是58分，所以我在这一边呢，我的 hours 跟 minutes 的时候。他9:10开始，然后58分钟之后见面，所以我这边就68，九减60加一，所以它是10:08，OK，所以它答案是10:08 AM，所以它答案是10:08 AM。然后在这一边呢，这一个其实我们计算机很厉害的，我可以按9:10。加0:58，然后它就会变成10:08。OK，好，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，10:08。好，然后接着呢，We find the distance in km from town M when the vehicle meets. From town M 就是距离 town M，他们见面的时候是这个。然后它的这个距离是什么？它的距离这一个就非常简单了，就232减95。所以232减95的时候，我这边有232减95，然后拿到的是137，所以它答案是137 km。然后 C 的这一边呢，他说 calculate the average speed for the bus of the bus of the whole journey。bus 的话是这一个。它全程总共走了172分钟，全程走了232 km，它 distance 是232 km，它的 time 呢会是172/60 hour，所以它的 average speed 呢是 total distance over total time，所以它是 total distance over total time，所以它在这一边它就232/172/60，OK。所以我这一边就232乘60，然后再除172，OK，然后我拿到的答案是80.93，OK，80.93。其实我这一边我是用 T 的方法，我把这个60 T 上去，OK，然后如果我没有 T 这个东西上去的话呢，我其实就会变成这样了，232。然后它分母的部分这一边172/60，然后我就可以拿到这个80.93，我也是也拿到同样的答案，OK，80.93，然后它的那个 speed 是 kmh 减一，kmh 减一，OK，137，80.93，好，就是这样。